然时间如流水会带走一切，但总有一些人留住了青春的容貌。新婚不久的刘晓庆就是其中的代表。近日某网友在微博曝光了一组刘晓庆的旧照，并写道，刘晓庆的同学提供了刘晓庆当年上穿衣附中初一珍贵照片，那时刘晓庆才13岁，青春活泼，却已出显出小美女的明星模样。从这张黑白照片中看出，这是刘晓庆和同学的合影。当时小姑娘们都戴着红领巾，编着麻花辫，极富时代特色。刘晓庆穿着朴素，比很多男同学还要高，中分梳着两个麻花辫，笑得十分开心，一脸的青春洋溢。细细看来，刘晓庆的容貌并未有太大改变，似乎得到了时间的眷顾。于是不少网友留言大赞道：“灿烂的笑脸是年少的招牌，你那美丽的麻花辫缠啊缠着我心田，只飞翔的13岁。”同时还有部分数学高手在纠结刘晓庆的年龄。少先队是1949年10月13号成立的，全民少先队是1964年。这照片里还有两个没戴领巾的，就算拍摄的时间是1963年，刘大姐的岁数暴露了也。依照网友猜测，如今的刘晓庆已经有63岁，而网上其出生年份却为1955年，今年是58岁，与网友猜测的相差了5岁，真是傻傻算不清了。东星娱乐整理报道。